好，宠粉的一太又来了。张雨绮又双若灼，因为男人上了热搜。这次不是离婚，也不是手撕前夫的戏码，而是为了小8岁的男友李秉熙，硬刚金主爸爸，甚至气到退出节目。说来也奇怪，前一秒他还和小男友在节目里各种甜蜜，什么车里毛毯吻啦，回房间一起打游戏啦，哪怕排练节目都要撒一把狗粮。这对喜气洋洋组合怎么看怎么甜，为什么好好的就画风突变了呢？还闹上了热搜。说到底还是剪辑的问题。节目里李秉熙和张雨绮聊天时称自己想拍戏，然后想向张雨绮请教表演方面的东西，结果水果台掐头去尾剪了这样一段对话：李秉熙最近确实是想拍戏，张雨绮不是所有人都能干演员的，我没有一手遮天的能力，我根本就帮不了你任何事情，独立行走很重要。乍一看这对话好像也没啥问题，反倒会让人觉得张雨绮是人间清醒。可谁能想到预告一出来就变成李秉熙动机不纯，想向张雨绮要资源，靠女友上位吃软饭。还有不少人涌到李秉熙的社交账号肆意的指责和嘲讽，为此李秉熙发文澄清和解释，说自己是因为新戏进组找女友取经，没有跟他要戏拍的意思，但并没有什么用，大家还是一样的骂。看到小男友受委屈，张雨绮怒了，单方面宣布与李秉熙一起退出《女儿4》剩余的节目录制。她觉得自己给身边人一些客观的建议被剪成了男方想伸手跟女方要资源的感觉，很生气，并且表示后悔带李老师来参加这档节目，受到这样的伤害。虽然张雨绮很护男友，不惜违约也要站在男友身边，但这次她的硬刚却失效了。评论区初期的统一，大家都劝她清醒一点，别让男人影响事业。毕竟她的很多资源都是水果台给的，现在因为一个小男友拍桌子砸碗，这不是自毁前程吗？退一万步讲，就算霸气护男友值得夸赞，可没和节目组协商的情况下就单方面宣布退出节目，多少有点冲动了。首先，这段话只是一个预告，常看水果综艺的都知道，在预告片里搞事情是水果台惯用的伎俩。从中餐厅到妻子的浪漫旅行，哪怕是早年的《爸爸去哪儿》，哪个参加节目的明星没有被恶意剪辑过？但是正片呈现却跟预告完全两码事儿，预告片剪一些矛盾冲突画面，到了正片又是一片祥和。而张雨绮作为水果台的熟人，从浪姐到姐姐的爱乐之城，再到代班主持快乐，哪个节目的预告片不是剪得火味十足？怎么到了《女儿4》就完全无法接受了呢？再说水果台虽然是省级卫视龙头老大，可依然需要制造一些话题，没有话题就意味着节目没有关注度，没有关注度如何向金主爸爸交代？所以张雨绮和李秉熙既然接了通告，就相当于默许了水果台搞事情。另外呢，水果台对张雨绮有恩，这事儿大家都知道，用娘家人来形容张雨绮一点也不过分。和水果台搭上线之前，张雨绮的身份是演员，她主演的作品票房高，口碑好，可惜关注度一直都不够，甚至可以说她的私人感情远远比演技更精彩。7段感情2段婚姻都精彩至极，所以每当提起张雨绮，大家都会自动关联西渣体质。但自从上了浪姐，她2次出道圈粉，靠真性情圈粉，笑着笑着就哭了，不按常理出牌，成了粉丝心中可爱的女神。而浪姐给她带来的不仅是翻身的漂亮照，还有金钱。张雨绮首次直播就卖出了2亿，可想而知浪姐播出以后，张雨绮捞金能力有多强。2020年网传她已经拥有了15亿的身价，妥妥的富婆一枚。她曾经语出惊人，因为1克拉以下的钻石统称为碎钻，那么碎钻在钻石里面是不值钱的，成功吸引了一众女生对她财富的猜想。在全世界期待这位独立女强人大放光芒的时候，她又做了件出格的事儿，与小8岁的男友李秉熙谈起了姐弟恋。这个男朋友还是通过团综《姐姐的爱乐之城》找到的。张雨绮的人气水涨船高，成为了各大真人秀争抢的热门艺人。水果台更是把她当成了亲闺女，什么节目都会优先考虑她。成为快本的代班主持之后，跨年主持上脱口秀，常驻新综艺。说她从此事业开启第二春也不夸张。当然，这跟她自身的魅力分不开，但水果的资源投喂也绝对帮了大忙。可是她嘴里说是水果台是她的娘家，实际上却因为预告片就单方面选择退出节目，多少有点不够仁义。
即便不满水果台恶意剪辑，可以在私底下向相关负责协商，让他们删除预告片，或者做一个澄清说明，要么索性就自黑一把，以幽默的语气调侃一下这支预告片。不管用什么方法，都比单方面推出节目要合理，毕竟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但他突然单方面的推出节目，让节目组变得非常被动，也会影响后续节目录制，甚至影响节目口碑。退一步来说，张雨绮推出节目，难道就能制止网友对李秉锡的吐槽和嘲讽吗？当然不能。自从他和李秉锡传出绯闻那会儿，大家就不看好，因为两人年龄、人气、地位、财力的差距太悬殊。但张雨绮才不会想这么多，李秉锡之前也演过戏，大多是客串。而他作为一名小提琴手，在公开恋爱后陆陆续续进组接新资源，很难不让人怀疑是女友搭的桥。包括这次录制《女儿4》，可没想到男友形象不仅没立起来，自己的业内关系还被影响了。继他和小男友李秉锡霸气硬杠《女儿4》节目组宣告退出摄影录制行程以后，23日节目组这边也抛出了回应声明。这里一太给大家捋一捋重点。节目组的回应总共分为3个部分。第一，澄清称没有恶意剪辑，放出来的只是预告内容。第二，节目组内涵过去芒果帮助张雨绮翻红，张雨绮现在这样翻脸不认人，堪称娱乐圈白眼狼。第三，内涵了张雨绮与小男友的感情，整个声明给人的感觉就是你要走，我丝毫不挽留。显然张雨绮低估了水果台的应激程度，冲动过后，张雨绮似乎也意识到自己不应该把话说死，后来又转发节目组动态表示过去的合作很美好，未来依旧愿意坦诚相待。大家来品品，这波互动是和解的意思吗？不管怎么说，现在明面上基本就是一个和好的局面了，但事情真的是我们看到的这样吗？张雨绮真的恋爱脑吗？就拿手撕节目组这件事来看，张雨绮但凡恋爱脑一点，李秉锡也不至于像现在这样被全网嘲软饭小奶狗。真正的恋爱脑是脑到根本看不出在输送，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全网都知道他在养活这个小男孩。其次，这份感情完全就是张雨绮在主导，他们俩哪天要是分手了，评论多半会是恭喜漂亮姐姐，好日子在后头呢。所以在这段感情里，他一点都不被动，他知道自己手中的牌，也明白要给对方发什么牌。还有一点，他退出节目真的是对男友的无脑护吗？细心看就会发现张雨绮是很有想法的。她曾经在节目里说过，我不想当姐姐，我不想管你所有的东西，我不想操心的像阿姨或者妈妈一样。她的人设就是那种又红又美又有钱的大姐姐，但是我就要做个小女生，谈个甜甜的简单的小恋爱，反差感多吸粉啊！而节目组的剪辑导向不仅伤害了张雨绮小男友的自尊心，某种程度上还违背了她不当大姐姐的人设。万一发酵歪了，大家看了可能会觉得你张雨绮嘴上说的好听，让人独立行走，实际上还是在养小男友。而且撕逼相对可控，她可以自己把握度，自己委婉措辞跟平台求和，直接把舆论苗头摁在了这里。她跳出来跟节目做切割，未必只是为了男友。虽然很多人说他这么做得罪资本，得罪平台，但资本吧讲究利益，只要张雨绮自身的商业价值还在，演技还在，平台是舍不得封杀她的。你看水果台这波也不是纯亏啊，赢了热度，还以被女儿辜负的姿态赚了大众好感度。退一万步来讲，张雨绮这次真的恋爱脑上头了，不理智了，一撒眼了。她还有个优点，特别会止损。看她和前夫袁巴元闹到满城风雨，最后全身而退，拿回孩子抚养权，还有5000万抚养费，就知道她不是个美丽笨女人，该挣到手里的一样不差。当初杨天真一直觉得张雨绮没有音乐天赋，甚至推掉她了好几个唱歌的综艺，张雨绮自个儿偏要上。于是和杨天真解约后，她就来了浪姐，结果爆火。她在浪姐一开始就挺有人气的，但是她不把筹码都压到这上面。有次练舞练到崩溃，队友安慰她：“你人气很高。”她回答的是：“人气和业务是两回事，只靠人气站在舞台上虚。”是不是蛮清醒的？谈恋爱谈呗，上头上呗，毕竟恋爱脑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恋爱脑了以后抽不了身。喜欢是本能，离开才是本事。好啦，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啦。如果喜欢C台的视频，就请多多点和关注，C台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娱乐资讯哦。